去同觀眾近啲啊！聞要見他的聲線，平復內心多少悸動，在甜酸苦澀裏，只想放輕鬆。難道在心底鋪墊，什麼如迷宮？有時原來很早，靈魂是抱聲在着驚恐。唯有把這些音符拼出音樂，為時代填充。孤單中星雲，現有愛恨，用每文字感曲風，在貫通心靈4分鐘，含淚望旋律一碰，接觸更多面孔，多感激於這半路裏，迎面遇上多一位聽眾。我哋會一齊繼續做好音樂㗎，俾掌聲好兄弟！你哋都要繼續去支持廣東歌，知唔知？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